台中人口超越高雄，成做台湾第二大城市。台中市得要成做台湾第二大城市的参议，讲几若个月，将期尾伫今年下半冬起稿的8月初1是现啊。到7月底，台中市人口2778182人，高雄市2777873人。台中市加300通人，成做台湾第二大城市。而且因为最近几冬，台中人口增幅拢比高雄较紧，伫通按算的未来，台中亚军地位无疑误。台湾各县市以新北市人口上济，伫今年6月底的统计有3982434人，搁差17000通人，就要到400万人的坎站。超过第二名高雄市有120万人，遮尔济。通按算的未来，除了行政区域、中心划分等重大事项，无新北市会长期领先各县市人口上济额头期。但是伫人口第二名的竞争，高雄6月底以2778013人，超过台中的2776679人，抑阁有1400通人。占亚军，毋过不止瓦近，而且最近几冬的趋势，台中人口成长率比高雄较紧，所以台中市方面一直乐观参讲，得要成做台湾第二大城市。真是有影，经过1月的人口变化，台中增加，高雄颠倒减少，一个安尼，台中超过高雄300通人，正式亮起来成做台湾第二大城市。高雄第3，台北以269万人对后，搁来是桃园261万占第5，台南188万排第6。非六都的部分，彰化128万额头期，平头排落来是屏东83万，云林、苗栗、新竹县、嘉义县、南投、宜兰、新竹市、基隆、花莲、嘉义市、台东、金门、平湖、连江。若准看人口密度，以县市区分，台北以每平方公里要活万人额头期，嘉义市4400通人占第2，新竹市4200通人徛第3，基隆第4，新北市第5。若照区或者乡镇来分，人口密度悬的拢是沿海市的区。新北市永和区每平方公里39000人额头期，台北市大安区27000人占第2，再来平头市，新北市蘆洲、高雄市新兴、新北市邦桥、三重埔或者三重，台北市大同、松山、艋舺或者万华，台中市北区。